Hello， 大家好，我是熊黛梨。不论是做演员还是模特，总是免不了要穿高跟鞋。那马上天气就热起来了嘛，脚部护理一定是最容易被忽略的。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足部护理流程，一起来养成白嫩嫩的脚丫吧。首先第一步呢，就是泡脚，那这个水温不要太高。然后呢，我就会在里面放一些无盐啊、牛奶啊之类的。等它全部融化掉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泡进去。五分钟时间，脚上的角质层呢，基本上就会泡软。然后再拿磨砂把你的脚里里外外啊一些缝隙啊都把它磨一下，表面的角质呢就去除的差不多了。但是像我这种呢，穿高跟鞋就会磨出一些老茧，又硬又厚的这种呢，磨砂膏不太管用了。那我自己平时呢就会用两种，一种就是针对茧子的水杨酸贴片，它的原理就是去软化这个角质，然后呢就剥落这块的死皮，把这个粉刺对着茧子贴上去，贴了一觉起来呢就可以把它撕掉了，能感觉到厚厚的皮像是撼动了一些，贴几天呢它就会整个剥落下来，挺过瘾的，对不对？这个就是很安全很温和，就适合自己在家里用的。还有一个就是电动搓脚器，这个呢搓起来就没有那么疼，而且一些细节呢也可以照顾到，茧子比较厚的地方就磨就可以了。那清洁之后呢就是护理了，以美白为基础，然后有保湿功能的这种。那像足磨呢就有这种单独的只是敷你的脚部的，还有的就是连你的腿也可以一起护理的。那有的是保湿的，有的是美白的，就看你自己有什么需要嘛。大概20分钟就可以摘下来了，帮它按摩一下，促进乳液的吸收。在脚底呢有几个穴位，可以经常这样按一下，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对皮肤也是有好处的。第一个呢就是脚踝骨上面三指这个位置呢叫三阴交，这个是健脾祛湿特别好的。然后就是太冲穴，就在拇指和食指中间这里上下刮，梳理肝气，可以刮脚外侧的这个膀胱经。如果你是经常怕冷啊，就可以在这里多刮一下哈。这上面这正中间的位置叫涌泉穴，是调理心情啊，帮助睡眠的，可以用这个圆的这一头哈，多按一按。最后就是刮这个促进肝脏代谢的这个地筋，也是可以提升气色的。这一套下来呢，脚上的那个精华其实也就吸收的差不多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再去用一个足霜和美白精华做最后一个美白保湿的工程。平时自己呢不太会买那种带美白效果的足霜，感觉不如美白精华来的料足。这一套下来呢，脚真的肉眼可见白白嫩嫩的，对不对？我觉得一个星期做一次就够了。好啦，今天的足部护理流程就分享到这里啦，你们都学会了没有？等你们在评论区反馈哦，拜拜。